来自国内外的爱心善款接力式的挹注到花莲太平狮子会和日本新宫狮子会的会友们，募资了台币22万元，透过吉安乡公所转介，要帮助地震受灾当中11户特殊境遇家庭。乡长游淑珍很感谢国际狮子会牵起日本新宫狮友的温暖关怀，带来跨国际的捐助，让乡亲感受到无比的温暖。太平狮子会和日本新宫狮子会募集了新台币22万元，送到花莲吉安乡，希望可以帮助地震受灾户当中的弱势民众。因为我们的姐妹会在日本新宫狮子会和歌山县，那他们在花莲地震的时候，马上跟我们表达说要有捐款的意愿，后来他们就筹了20万日币。给我们，然后我们自己，我们太平狮子会也大家集资共凑到22万台币在这今天我们来做一个捐赠的仪式。吉安乡长游淑珍代表受赠家父致赠感谢状，感谢狮子会友们的支持，来牵起日本跨国际的捐助。再次感谢太平狮子会以及日本新宫狮子会带来后续在救灾准备之后挹注的力量。这笔善款从台币的18万到日币的20万，吉安乡公所的仁爱基金平台要来善尽所有在灾后赈灾之后我们的特殊境遇家户的个别需求的一个救助的一个力量。所以在我们不管是当下一直延续到后续，相信整个圆满在救助的方位里面带来不同环块、不同条件以及不同的关怀，这是吉安乡公所一定要到位的一个关怀性的社会服务。再一次感谢社会救助的能量挹注吉安，让我们重建的这个最后的一里路能够带来更加的圆满，也再一次祝福我们所有的每一位乡亲，我们一起为花莲加油。22万元善款发赠给吉安乡特殊境遇家庭，或者政府修缮补助后仍有不足经费的11户黄单白单受灾弱势户。乡长游淑珍表示，复建的路非常漫长，乡公所会妥善运用各界善款，帮助受灾民众早日复建家园。谢鲁慧吉安乡报道。